年加盟种子音乐强势复出的阿杜，又打造了一系列作品，延续阿杜的一贯嗓音和风格，一诺千金、烂好人、万爱投降都是质量极高的音乐精品。作为都市情感剧《国民大生活》主题曲兼片尾曲，万爱投降细腻诠释了在大生活中为小日子奋斗的人们最平时的生活切片。该歌曲一上线后就迅速突破999加评论，随着剧集的甜蜜收官，这首歌也积累了非常优质的口碑。同时工作家庭两不误的阿杜频繁地在微博上晒出自己与儿子的合影，花式秀娃也着实令人佩服。照片中阿杜脸上始终挂满幸福的笑容，小肚肚长相可爱，肉嘟嘟的小脸，皮肤白嫩，大眼睛，猛力十足，自然吸粉。除了晒娃，阿杜还特别在为爱投降的结尾处放进儿子的笑声作为隐藏彩蛋，细心的网友发现后惊叹不已，萌娃小肚肚这么小年纪就录单曲啦，小奶音猛翻众人。原本以为为爱投降是一首缠绵悱恻的动人情歌，其实是讲述父爱深沉，呈现出了一个火秃秃的为爱投降的奶爸。不少网友评论，小肚肚简直太可爱了，快去参加爸爸去哪儿。